高达作品的决战不能没有 MA， 就像3地区不能没有地法。在这条祖宗之法的规定下，最近甚至有些家伙在最终话里搞出了100米级的元素，而这对于新安州来说绝对是个坏消息，因为独角兽原作小说的最终战中原本是他拳打独角兽，脚踩暴桑女妖，而如今这个 BOSS 之位看来是保不住了。果不其然，在之后 UC 动画化时，为了将故事推向最高潮，取代了新安州反派 BOSS 之位的100米级巨物 NZ999 新吉翁号便就此诞生了。说起促使新吉翁号这台 MA 诞生的万恶之源，其实是源于动画版 UC 的故事创作者，也就是小说版作者福井晴敏的一个提议。在影像化之际，是否能将小说版 UC 最终决战中新安州全身所包裹的如同巨大亡灵般的灵气具现化为一台机体？此时福井本人设想的只是一个给新安州装上额外装甲，让其比普通 MS 大上一圈的形象。然而导演古桥一号却希望他成为一个能为作品画上句号的强敌，是一个能以高高在上的不动如山之姿来轻松化解两位年轻人挑战的如同佛陀般神圣的机体。之后这个要求被交到了卡叔手中，结合此前高达系列的各种 MA 设计，没过多久新吉翁号便诞生于卡叔笔下。而在剧中的设定里，新吉翁号的设计者不是别人，正是他的驾驶员袖长老的首领福尔弗朗托本人。只不过考虑到以袖长老为首的残党军那荡气回肠的财政状况，几乎没人相信他们能在战备状态下独自打造出体量如此夸张的巨物，因此几乎所有人都不约而同地将目光转向了那个盘踞在月球顾左右而言他的家伙阿纳海姆电子公司。于是就像其本体新安州一样，围绕着新吉翁号如何凭空出现，也出现了相当多的坊间传闻。其中得到认可最多的自然就是 A1 社原著说，这种说法的支持者认为 A1 社在幕后提供了技术与资金，帮助袖长老建造新吉翁号，而其核心目的似乎是想让新吉翁号成为 UC 计划的意志力，反制独角兽系列，以此平衡联邦和残党之间的战力。毕竟对于 A1 社来说，联邦和吉翁都处在半死不活状态时，才是他这个军火商利益最大化的节点。除此之外，也有观点认为新吉翁号的前身其实是0093年3月时已完成约 60% 的大型 MA 贝塔阿吉尔。这台机体没能赶上阿克西斯决战，已经造好的部分在战后被解体，其素材就拿来建造新吉翁号了。总之，先不论如何诞生的，完成后的新吉翁号不光性能强劲，还有着配备了新技术的赛克缪兵器，以及 MA 特有的大火力多彩兵装，可以说是吉翁这家深耕 MA 领域20年的老字号多年经验的集大成之作。在他身上可以看到吉翁号阿尔法阿吉尔、诺耶吉尔以及精神力高达马克兔这些吉翁系 MA 的影子。同时大约是 A1 社确实有提供技术支援，新吉翁号有些地方和联邦军的 GP03D 也颇为相似，比如将新安州作为管制中枢，就和当年的 GP03D 相仿。完成后，新吉翁号的全高轻松突破了100米，奥特曼来了都得抬着头看他。这种巨大的体型也难免让新吉翁号成为战场上最显眼的那个。为了不死于集火，机体的坚固性也非常高，不仅是装甲部分，连展开肩部集装箱时暴露出的内部躯体也同样拥有高防御力，用寻常兵器要击破本机是极其困难的。只不过对于 MA 来说，面对各种攻击全靠连接，那也太不合适了。因此在新吉翁号的腰部周围还搭载了4具大型埃立场发生器，用来抵挡对手的光束攻击。在机动性方面，由大型推进器构成的推进器群拥有战舰级别的巨大推力，赋予了新吉翁号与其巨大身躯不相称的机动性。为了向经典致敬，新吉翁号自然也是不需要装饰的。考虑到设计者弗朗托本人就是个上面的大人物，看来在吉翁公国灭亡10多年后，腿只是装饰已经成了残党内部的共识。但没人说过不能装燃料罐吧？于是新吉翁号的群底便被安装了2根又粗又大的燃料罐。这2根燃料
料罐同时也兼具大型推进器的功能，可根据战况故意将其分离，分离时连接基座会展开，露出莲花状的主推进器。只不过由于是额外加装部件，这两个燃料罐并没有被纳入埃利场的防御范围。结果在实战中，这两根燃料罐很快就被光束马格南的余波引爆，用自己的亲身经历证明了 MA 不需要下半身这个道理。武器配置方面，新吉翁号绝对是顶配中的顶配。首先是大型手臂单元，对于这个尺寸的超规格巨人来说，其躯体本身就是一件致命的武器，因此新吉翁号只需挥手就能轻松敲碎无辜的量产机，即便是暴丧女妖也难逃其五指山。而在机械臂的顶端则安装了5根中空的手指，除了作为正常机械手腕，每一根手指都是一门米加粒子炮。这点与吉翁号还有精神力高达非常相似，背面乍看之下像是推进器的4个模块，也能变形为同样的手臂单元。这些手臂能通过内置于肩部的导轨进行滑动，灵活地向前方或后方移动，从而能够应对来自前后2个方向的袭击。由于新吉翁号外甲的坚固性，在与银弹的战斗中，这些手臂也曾被用作盾牌，并毫发无伤地防住了其导弹攻击。随后还用手臂单元的猛烈打击将银弹欧飞，使其机能停止。在与独角兽及暴丧女妖的最终决战中，新吉翁号更是展现出一头6臂的姿态，驱使6只手臂同时束缚住2机，并以其巨腕强行握碎，将2台高达逼入绝境。特别是对暴丧女妖造成了使其暂时无法战斗的伤害，但之后前方的2只手臂被独角兽的南斗水鸟拳撕裂。虽然新吉翁号迅速将后方的4只手臂展开到前方再次进行束缚，但这4只手臂也在受到独角兽从全身发出的温暖之光后，仿佛被净化般的分解为灰烬。除此之外，新吉翁号群甲内侧还隐藏有可作为起落架的副臂，前方2只，后方1只，与6只手臂单元相比，虽然要小不少，但也只是相对来说，抓住普通 MS 捏碎还是绰绰有余的。因此，在陷入近战时，也可以利用这些隐藏手臂进行出其不意的突袭。除了近距离战外，每只手臂的手指都可以当做大型有线式浮游炮运作，可以进行高密度全方位攻击。另外，其还有一项在视觉效果上相当鬼畜的功能，那就是物理上劫持敌机。每根手指内部都隐藏有线式钻探机型蠕虫杆。如果将这些寄生虫般的触手打入敌机体内，能强制夺取该机体的控制权，并将其作为己方战机来利用，其效果乍一看就像是 MS 间爆发了生化危机一般，其原理也是很容易让人联想到另一个利用神经控制敌人的家伙。实际上，这种劫持功能的适用范围远不止于 MS， 甚至能掌握敌方据点要塞的管制系统。因此，理论上新吉翁号可以从内外2方面名副其实的完全压制敌方据点。据说这种功能也是对独角兽系列在 NTD 状态下施展的赛克缪劫持能力在物理层面的再现。除此之外，新吉翁号肩部安装了大型武器集装箱，其中满载新安州的专用武装各式导弹，必要时新安州本体也可以抓取手边的武器，与新吉翁号一同发动攻击。这样的设计和当年的石斛兰非常相似，而石斛兰的宿敌诺耶吉尔也同样为新吉翁号提供了灵感。比如位于肩部的大型米加粒子炮，这些大火力内藏火器与诺耶吉尔一样，可以选择集束或扩散2种模式的光束，对大范围敌军可以说是效果拔群。同时，吉翁祖传的副炮新吉翁号也没有落下，在新吉翁号腹部安装了一门大口径高能米加粒子炮。如果只论火力的话，这门炮就是新吉翁号威力最大的招数。只不过由于种种不可抗力，实际在剧中这一招仅只被拿来烧毁银弹双腿时用过，略显可惜。如果只是仅此而已的话，那么考虑到新吉翁号巨大的尺寸以及丰富的武器配置，它大概能成为又一个让人津津乐道的传说级巨物。然而，这部作品毕竟是机动战士高达 UC， 它的作者毕竟是福井晴敏，这种朴实无华的设计显然不符合他的作风，因此接下来就是超级神棍时间了。在新吉翁号的双肩侧面和裙甲侧面安装了一圈被称为精神感应碎片发生器的装置，这是这台机体真正的杀手锏。这些发生器会以新安州的精神感应骨架为增值母体，增值生成拟似精神感应骨架的精神感应碎片，从而形成一个足以将新吉翁号的躯体包围起来的巨大圆环。
此时的辛吉翁号不光身负类似佛光的光环，还长着6只粗壮的手臂，再加上其巨大的体型，确实实现了导演预想中如同佛陀一般的身姿。这圈由精神感应碎片构成的光环，具有与新安州的精神感应骨架产生共鸣反应的特性，从而能够人为再现与过去牛高达所引发的阿克西斯冲击产生的精神感应立场无限接近的现象。具体点来说，就是言出法随，心想事成。弗朗托运用这种武器的形式，就是让其具现化自己所期望的脑内意象。果然，只要功夫深，一隐也能改变现实。在与独角兽及暴桑女妖的最终决战中，他将弗朗托夺取敌方火力的意象具现化为实际现象，干涉了敌机体的武装，并将其逼至自毁。此时估计会有不少不识趣的观众提出，那肥鸭直接把2台独角兽想死不就完了？虽然这确实是一种邪道速通的方法，但想想隔壁 Jump 上那个靠想象把自己想死的缸中脑，就感觉这种能力多半会存在一些限制。只不过这毕竟是独角兽，因此最终官方的解释是，此时肥鸭并非不能，而是不想。他在决战中并无夺取巴纳吉性命的意图，而是希望通过破坏所有武装来削弱其战斗力，挫败其战役。实际上，正因为这玩意儿的存在，哪怕是辛吉翁号把前面提到的常规武装通通丢掉，也足以成为一个几乎无敌的存在。只不过这也就引出了另一个问题，那就是辛吉翁号坐拥如此丰富的武装，最后却没有留下如诺耶吉尔与 GP03D 那样让人印象深刻的怪兽互殴。实际上，回看 OVA 版 EP7 的话，会发现虽然辛吉翁号在几轮交战中几乎展现了自己的全部武装，但由于巨大的躯体限制，很多时候他只能像个呆呆的固定炮台，而等到最重要的与双独角兽高达的决战时刻，双方却只是象征性的开了几枪，然后辛吉翁号便亮出佛光，爆掉了对手的全部武器，最后就是紧张刺激的斗法环节了。最终无论是设定里反复强调的高机动性，还是那些丰富多彩的火炮武装，都没有太多用武之地。虽然按照制作人员的解释，这是因为在最终决战中，弗朗托试图怀柔巴纳吉，所以采取了正面以不动如山之姿来迎击2位年轻人挑战的战斗方式。但如果让我在独角兽和辛吉翁号斗法，跟2台独角兽与辛吉翁号的高速宇宙狗斗之间做选择的话，我肯定会毫不犹豫地选后者10次。而在故事的最后，辛吉翁号的精神感应碎片和独角兽之间产生共振，肥鸭和巴纳吉的思维被带着穿越了时空，恶补了一下宇宙世纪历史。巴纳吉甚至还看到了自己的猩猩岳父被阿姆罗干掉的名场面。之后在时空尽头的虚无中，独角兽用一招温柔袭胸温暖了肥鸭，辛吉翁号就这么在机械降神的一幕中化为了废墟。不过在最初的设想中，这一段其实原本打算做成真正意义上的时间旅行，从初期草稿的剧本和分镜中也能看出来这一点。其中甚至有因到达了不允许万物存在的虚无世界，而导致独角兽和辛吉翁号2机逐渐崩坏的场景。但是由于故事创作者福井提出希望不要进行实际的时间旅行，而始终将其限定为如同观看宇宙的记忆闪回那样的精神层面意象的要求，为此监督才将结局修改成了现在我们看到的样子。关于这一点，福井表示，这是因为时间旅行将精神感应框架用得过于方便了，要在高达的世界里表现这一点很困难，因此要求始终将其作为2人精神层面的东西，实在是令人感叹。似乎直到最后，福井这家伙才突然意识到有个词儿叫做适可而止。对比高达系列的众多 MA 中，您觉得辛吉翁号是否真的如创作团队评价那般是个空前绝后的设计呢？欢迎在评论区中留言讨论。那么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